根据美国陆军最新发布的一则消息称，美国陆军第25战斗航空旅完成了大规模的空中突袭训练演习。报道称，此次演习的内容包括地面军事力量通过垂直起降飞行器进行的机动，以占领并保持尚未完全控制的关键地形，并直接与敌方部队交战等部分。为了进行空中突击演习，参加演习的士兵分批次登上20架 CH-47 直升机和 UH-60 黑鹰直升机，从而提升部队登机的速度。分配给第25航空兵营第三营部队的 CH-47 支奴干直升机与分配给第25航空兵营第二营的 UH-60 黑鹰直升机一起参加了这次演习。